哎呀，还是儿子好，无力，不然抱着逛街多累呀。那是你嫌你儿子刚玩完泥巴。儿子好，儿子可以陪你重温童年回忆，女儿只会把你当洋娃娃打扮。女儿好，女儿会在你辛苦的时候给你捶捶背，儿子只会让你被叫家长。儿子扛揍好养活。女儿可爱，好暖心。你女儿呢吗？那嫁人的时候你一定会哭吧。哎，好好养，这以后可是我儿媳妇儿，温暖我的心田喽。爸爸，我以后不嫁人了，你得陪着。宝宝这么乖，他要是知道我只是羡慕那个爸爸的限量版手表。爸爸，你忘记我们科尔星人有读心术了吗？宝宝，你听我解释。